大家好，我是小 P。 这部影片要来介绍韩服天堂6月30号的改版。那这一次改版有出现了新的职业死神收割者的前戏活动。影片开始之前，请先检查一下有没有订阅小 P YouTube 频道，还没订阅的朋友们记得订阅哦。首先呢，就是这个7月2号即将又有新的节目啦。上一次的节目有送蛮多东西的，然后基本上对于这个改版的内容其实没有提及到太多，希望7月2号的这一次节目能够再多讲一些关于4周年的改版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活动的四人副本。6月30号到7月7号这段期间，你可以花10页进入这个新的四人副本。那进去里面可以打死返还可恩跟觉醒返还可恩，那可以看到这个觉醒返还可恩就是拿镰刀了，所以说这个是不是透露出死神收割者跟返还可恩会有一些关系呢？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那你在试炼副本里面，你也可以体验全新的这一个死神镰刀的技能，那成功通关之后可以获得100页以及这个活动箱子。那这个活动箱子最好可以开到通用的蓝布，然后以及龙钻跟娃娃币60灯以上才能够来玩这个试炼活动副本。 OK， 那接着就是6月30号到7月7号这段期间呢，奇岩城会出现一个死神监视者的 NPC， 那你可以跟他购买这个死神的契约令牌。那你买了这个契约令牌之后，每15分钟你可以获得一个死神的成长药水。那这个成长药水的话是7月7号才能开始做使用，那这个成长药水使用的时候你可以马上获得经验值，45等以上才能用哦。那这个令牌的部分你只要登出，它还是会持续的给你这个经验值药水，当然你如果背包满了就不能做使用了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新的死神石头的部分，那你开死神石头的部分都可以拿到这一个荣誉币，那荣誉币箱的话打开是会获得5到50个荣誉币，那这个荣誉币的话还蛮猛的，它是可以来625000可以保底换一个红变或者是红蛙哦，然后125000的话则是换蓝变蓝蛙，200000则是换加6戒指选择箱，52500的话则是加6印章选择箱，27500的话则是加6耳环选择箱。 OK，所以说这对于氪金玩家来讲的话，你的饰品又或者是你的变身娃娃有机会可以再成长咯。好啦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韩版6月30号的改版介绍啦。如果你还有任何的心得消息问题情报，也欢迎在这部影片下方留言，记得订阅小 P YouTube 频道，以及把这部影片分享给所有喜欢玩天堂 M 的朋友们。我小 P， 我们就下次见，大家拜拜。